雷电牙医，我们需要一次真正的了结，真正的了结吗？好啊，那就如你所愿。 错嘛，你还真有两下了。士别三日，当刮目相看。 很好，既然你已经长大成人，就去斩了那个杂碎吧，别丢了雷电牙医的脸。哼，再见了。我们还真是一如既往的固执。